我呢，这本事去补，凑了我搞到最后，都不知道怎么搞得更快一点，搞不定了。哎，测着 OK， 测着这个不行。这个连住去哪儿哪去他们真好，真的。做发现现在干嘛？现在看这个运动我要做一个实验，你们用手机拍的，就是这样竖着拿着，你到时候传上去的话，就是很窄，对吧？嗯。这样也一样，一样的。你试过？我每次都是你拍的。那我不拍了，反正视频一开始就拍。是往那边拍了呀，对。可以来一个。来了，自然表面是那个什么小电拿的那个芯片，下面弄了一个芯片的啊。我这种，这个吸管图吗？你这个没对了。那你说散热应该是快？散热还好。这个是个吸管比较麻烦。这种必须很敏感。这种。从早开始啊。然后你看一下，还有这个，后面我从来不用拿的。